像是谁欠他500万似的。这说明了再漂亮的五官也需要微笑来衬托。二，朱茵，我们的紫霞仙子去部队当兵了，经典的马尾辫看起来漂亮又复古，果然是美人迟暮。三，刘亦菲，小编居然被刘亦菲电到了，超级漂亮的大美女，神仙姐姐太适合军装了，甜美的微笑让小编这样的女生都挪不开眼。四，容祖儿，容祖儿在 TVB 也饰演过女警的角色，小编第一次知道她是小学五年级的时候听她唱挥着翅膀的女孩，也是容祖儿的成名曲。五，孙俪，孙俪虽然军装造型有些乡土气息，但是当时看视频还是非常漂亮的，也特别贴近生活，不愧是影后，演什么像什么。六，胡可，胡可怎么穿个军装还化大浓妆，差点没认出来，这样的装扮还是有点出戏的。七，李冰冰，我们的不老女神李冰冰也穿过军装，她算是娱乐圈中的元老级人物了，十足的演技派，眼神里都是戏，秒杀一片花瓶。八，杨幂，我们的大幂幂除了参加真正男子汉穿过军装以外，不懂啥时候也穿过别款的军装，算是这些女星中穿军装最丑的一位。九，赵丽颖，这是赵丽颖参加真人秀节目现场玩真人 CF 的抓拍，看到可爱大笑的颖宝，小编都忍不住乐了，她的